谢谢 John， 谢谢栋梁。其实我就是过年对于我自己来说，就是要听的是这个过年的歌曲，还有一样东西要八卦的，就是生肖运程。John 是肖老鼠的吗？鼠，哎，我是鼠。生肖老鼠07年的运程，你知道怎么样吗？不懂，不懂哦。嗯。来，大家仔细听我说，有恋爱运。哇、哎！恋爱运，你相信的人，你相信吗？不懂。那其实就是你怎么讲，就是感情方面还是随缘，对不对？对，顺其自然最好。那其实老鼠除了有恋爱运之外呢，做什么事情都好像比较顺利一点。比如说如果你是掌财的人、你就特别有对财方面有比较有把握。如果你是掌位置、掌权力的人，听说也特别有把握一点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好的一年。可是哦，占了两样还是要讲一个不好的，就是健康会有问题。哦，对，当然在工作上有付出，当然是会影响到你自己的身体，当然也要照顾自己的身体，对对对，最重要的、我觉得身体会最重要。吉大哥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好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好了好了，那你要听好的，我就都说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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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接受哈。可以。Okay, 就是可能就是比以往更会来的劳碌奔波。好事啊。好事吗？消极的朋友就是在07年的运程会特别，就可能哎，你已经很忙了，你还要怎么奔波？因为其实现在应该蛮准的，因为其实明年的整个就今年的吧，07年哈、对对对，07年的整个计划都已经算是排得蛮完整的了。那其实应该一整年都不太可能有时间休息，所以这是好消息。对，应该蛮准的，应该蛮准。可是就是另外一个不好的地方，你看眼睛瞪大了，就是以手不以谋，就是你要对你现有的东西，以手哦，一手。不以谋，就是有什么就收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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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不，你要开辟新的东西的话比较不好，就你要守着你本来有的东西，所以说守着他们就对了，不要去理新的人。我们的栋梁怎么那么会讲话？好，守着你们，守着你们。好，那么我们希望台上两位都可以健健康康的，事业也顺利啦。Okay. 我们请栋梁稍微休息一下，谢谢栋梁，待会儿见。那其实我们知道，John 也就是发了新的专辑，对，反应也很好。去年发了一个就是首张个人专辑《My First Album》。那其实你对这张专辑的满意程度有多高？满意程度，之前去年满意程度100分，占75%。那现在呢？我越听越喜欢，就占180%。是，那接下来要唱这首歌，我个人是最喜欢的一首歌，在专辑里面。我们现在就来掌声欢迎 John 这首《I'll Be Good》。好，送给你们这首《I'll Be Good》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在你的排行榜又不会怎样，还有朋友的陪伴，他们让我更阳光，有时虽然还在彷徨，离开只是选择的方向，也是选择的方向。
去的沮丧交给回忆舒畅 And I'll be blue 一直到遇上你一个礼拜穿上希望的重量走向人多的地方